咱国内唔但爱对抗武汉肺炎，今麦阁爱对抗非洲地质路。对9月开始，全台湾禁止用喷饲猪1个月，要来阻挡非洲地质疫情。今仔日农委会主委陈吉仲来到新竹视察，也呼吁猪农千万着要配合，只要任何一间饲猪场出问题，全国的猪肉介绍含出口拢会受到影响。穿规身躯防护衫裤，下底嘛着经过消毒，才使踏入去猪场内底。全国禁止用喷饲猪的头一日，农委会主委陈吉仲来到新竹，呼吁猪农千万唔通用喷来饲猪，若无非洲猪灾疫情失去控制，影响会真大。任何一场都不能沦陷，只要一场受非洲猪瘟的影响，全国就是非洲猪瘟的疫区，不止猪肉不能出口，可能整个价格产销完全受影响。另外，针对这个月随后喷水的处理方式，农委会讲会甲环保署讨论，甲每工1200活动的喷水做适当的处理。因为它会流动到在各地，那如果野猫野狗那吃到了，也会可能影响到我们的畜牧场，所以我们是配合环保署，会把每天这样的一个事业废弃物的厨余，跟家庭收的废弃厨余送到环保单位指定的地点来一起把它处理。农委会提醒，对初一开始除了饲料补助，嘛有罚则。若是发现有猪农违反规定，依照动物传染病防治条例进行处罚，一定要做好防止非洲猪灾的工作。记者刘君豪新竹报道。